老铁们，这台冰箱它智能还可以，里面冷冻都可以，压缩机没问题，就是这里没显示，没显示，没显示。首先要分析，就说到这里面的线路是不是有断的？那我刚才呢就把这个门打开，我检查，因为通常这个线呢是从上面这个角进来的，那我就打开检查了。检查了以后呢，果然是断线了。你看，这根线本来是这样接着的，这里接到这儿。这里接到这儿，这里是进的下去的那个显示的那个panel上面，然后从这里接到这儿，就进了控制器里面。那这里我们原来这根线你看断，正好两根线断了，看到没？这两个线头断了，这就是由于在这里磨损，长期磨损磨断了，所以开门来要开门去。那我现在想把这个焊上以后呢，把它包扎好，那就看什么时候搞断，这个很难讲，它这个结构做的不好。好，我现在准备把它拿下来焊接。这根线已经取下来了，取下来以后呢，我就现在想办法要焊接，把它焊接上。OK。
好，我们把这个焊接好了，但是呢，这个长度可能有点问题，所以要装上去试一试。装上去，这个看看有没有显示啊？看看，我们看看有没有显示。看有显示了。这米摆几勺啊？平常。有显示了。米摆几勺？咱们家俩人吃用几勺啊？他要做煲仔饭。看没？这就可以了。啊。这个是冷藏室，我们调到5度；这个冷冻室我们调到20度，对吧？或者调到6度就可以了。我们这2根焊接好了，但是这根地线这根不管它，还有2根线。你看它这里其实还是不正常，我把这2根线动一动，它就会变化。哎，这根线，这根紫色这根线还有断的，所以我们现在把这根线要拨出来，要重按。这根线好像没事，棕色线好像没断。你看棕色线没断，我把紫色线动一动，看它就会显示不正常了，所以紫色线还是断的。紫色线它断了以后，你一动它挨着的，它又显示可以了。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把它再弄下来再焊，应该是在这儿，看在这个地方，估计在这儿断了。我们把这个拨开就知道了，看是不是这个地方啊？我们把线拨开。看，就在这儿，看没？看没？看没？看，就在这地方断了，看，断到这了，对吧？所以我把它再焊接，线又焊上了，等于是3根线焊接了。现在再接上去看它还闪不闪啊？把这颗螺丝打上，地线要接好。接上。看，现在就不闪了，看没？不闪就好，不闪了，现在不闪了呢，这个问题解决了。但是我们下面的问题是，如何要把它固定在这个里面？现在要把它固定好。好，我把这根线这样固定好了。这里这样固定上的，刚才就是在这儿折的，希望它不要再折了。我们把盖板装上去。好，这台冰箱的显示问题我们就解决了，啊。然后它会在这个显示，它会就是隔一段时间它自动关闭，然后你门一打开它又会自动显示，这是正常的。
这不是故障，现在就可以了。我们把它遮一遮，看看它会不会，对吧？门遮来遮去，不影响就没事，它不闪就没事。好，可以了。怎么样，吴总？这个修好了。啊？这个修好了。怎么回事？这个？这有断线。断线了是吧？对，那个里面已经断了，我把它重新焊接了，就好了。这个是屋主的这个客户的另外一台冰箱。这台冰箱是什么问题？冷冻室的这个风扇比较响，然后关上门的时候，开门了以后不响，关门以后响，那就是我们就把这个打开。这个冰箱是 Sub-Zero 的，那牌子是这个 Sub-Zero 736 TCI-6。然后我们把冰箱这个蒸发器盖板打开以后呢，发现接满了冰。这个是几年前我给这个客户把这个加热器换过的。那我们再测一下，是看样子这个加热器应该是没坏，它还是有作用。但是呢，加热器的那个化霜不足以抵消它的结冰的速度。如果加热器是好的，那么就可以断定这个问题是有可能是门密封不是很好。门密封不是很好，当然有可能是我们没有关到底啊，或者是其他的原因，或者一次性放的食物太多，它老是冷冻不下来，老是在运转。还有就是开门时间过长，然后还有就是风量有点低，有点少，有点泄漏，就是无非就是这几种原因引起的。那么这个看来呢，我们可以测一下，要把测一下这个花霜加热器有没有坏，对吧？我们把这个上面这个挡板打开，这个挡板取掉，就是这块挡板，把它它是这样的，把它取掉了以后呢，就这个露出来了。那么这个是花霜传感器，我们首先检查一下。看看这个花霜传感器有没有通。这个花霜传感器现在是通的，说明花霜传感器是没问题的。因为现在它也是在冷冻状态，我没有吹，还没有化冰，所以它现在通是对的，说明这上面是冰的。那么我们现在还要检查一下这个。这是那个花霜加热器，然后这个线在这个里面，在这里面我们必须要把这块板打开才能够检查得到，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把这个板打开。这里有颗螺丝，这下面结完冰了，挡住了。这里应该还有颗螺丝，把这个螺丝打开，这块板才拿得出来。你还不行，还要把这个冰，所以我们现在先化冰吧。先化冰，那么我们可以问屋主要一个这个风筒吹风机。这边的冰化，先把这边的冰化完，我把那个螺丝卸掉，把这个草给拿出来。然后我再检查完了以后，我再开始慢慢化冰。就是这个下面是没有冰的，那说明这个加热器是好的，应该是好的。它冰水是可以从这里漏下去的，要不然它会从这儿翻，那这里会接满了冰。所以现在我们这个加热器我估计是没问题的。现在就是这个加热器看看怎么样。这个加热器如果是好的呢，那就我们有理由怀疑是由于我们这个门的密封或者是放入食物的这个一次性放的太多，或者其他什么原因造成的。板拆开了，我们现在可以检查这个加热器了。
那这个就是我上次给它换了加热器的，在这儿，接头在这里呢。那一根在上面，一根在下面。那我们只要打开这个接头来检查就行了。我们把它打到电轴档，我们可以看一下，插上去试一试。说明加热器是好的，42欧姆，所以加热器没问题的。现在看来，这边的故障就有可能是我们这个操作不是很好所引起的。但这里面都已经这里都结冰了，这结冰还结的不是特别严重。如果结的严重的话，连这里面全部是冰。上次是全部都是冰。当然，除了我刚才说的那个原因以外，还有可能是那个风扇的问题。如果这个风扇性能不好的话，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所以这个风扇呢，如果有机会的话，下次叫他把风扇给换了，因为是用了很多年，它这个风扇的性能可能变差。它会这个屋主反映是噪音大嘛？噪音大其实就是风扇发出来的。其实风扇我看着那个上面是没有结冰的，它不应该发出很大的噪音。如果它发出很大的噪音，说明风扇性能不好，所以下次要给它换个风扇。那我这次把它记下来，这个下次它如果再出现，我就直接买了风扇再过来给它换就行了。这个我们可以给它对上，不太好搞。好，这个冰我们已经出完了，冰已经全部出完了。这个下水口也是通的，所以我们没必要去再专门再通它。现在看来呢，两种可能性，一个是这个风扇可能真的出了问题，这个有可能是负量变少。那么我让屋主再观察一段时间。行，这个Sub-Zero的冰箱，这个牌子的真的是不便宜，所以要把它保养维护好，要使用好，它的寿命就会长。好，我们现在把它装回去。这两个是门开关，这个门开关呢，就相当于上面上下两个抽屉嘛，它一压进去就会压到这个开关，然后压到开关以后呢，风扇就会转，灯也就会灭，灯在上面，灯在这儿，这边一个，是这个门开关的作用，就是等于是给一个门开关的信号，门关不好的话它会报警。好，我们现在把它装上去。我们已经把这个装回去了。我们看看这个风扇，看一下，试一下，你过来听听看。那现在是可以的，这个风扇是可以的，风扇是没问题的，现在看来。但是呢，随着冷冻的深度加深，会不会影响到这个风扇的转速？目前看来这个状态是可以的。所以这里就说，当风扇转的时候，这里东西不要伸出这个框子外，就抽屉外面，伸到这把戳进去了，它就会擦得响，这是有可能的。所以在风扇转的时候，这个周围就是尽量稍微隔远一点，不能 touch。我说的是，这个如果说现在风扇是好了，你看红灯显示，看到没？好，很棒。就少搁东西是呗，是不是？对，说明这个风扇应该是这种状态，应该是没问题的。OK。但是当它冷了以后，会不会发生异常？我们再观察。这是一个。这个我们装的食物不能伸出这个抽屉的框外，伸出来以后，有可能它会塞到里面，塞一点点，它会擦得响。OK。我们要注意这个问题。
那其他的就没啥了，啊，就没，对吧？好吧。好，我们现在把它装回去，一起装回去。